微信官宣了，微信号支持修改，微信可以更改微信号，重要的是说三遍。 A1 微信号必须以字母开头，可以使用6至20位数字字母下划线减号或他们的组合。 A2 微信号设置需要满足两个条件，一，最近一年没有修改过微信号。二，更改微信号步骤：一，打开微信 APP。 六，修改自己想要的微信号名就完成了。